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的多格宠物测评。很多铲屎官在养猫之前就在咨询这个问题：养猫到底该不该绝育？绝育对猫主子来说是好是坏？绝育是否是一种不人道的做法？今天我们就尝试来分析这个问题。从健康方面，首先为猫主子绝育，从健康方面来说，可以杜绝很多的疾病。对公猫来说，绝育可以避免因为发情带来的睾丸肿痛、射护腺肥大等问题。长期处于发情期不交配的话，容易造成泌尿系统堵塞，绝育可以彻底解决这个大隐患。对母猫来说，发情带来的最多的疾病是卵巢囊肿、子宫蓄脓等疾病，都是在宠物医院里面最常见的。绝育还可以减少因为交配而传播的猫艾滋。从环保方面，很多人觉得给猫做绝育是一件很残忍的事情，觉得发情或者交配与否是物种天生的权利，还和人类进行比较。然而大多数人不知道的是，猫的繁殖速度相当惊人，在野外的猫会以多倍速繁殖，反而破坏生态平衡。并且猫的发情是有激素促使的，每年会有固定的发情期，这并不能和人类同比，所以提倡很多愿意救助流浪猫的人，有条件可以送去进行绝育。现在有一些机构可以无偿的为流浪猫做绝育手术，这才是能彻底救助并减少流浪猫的方法。从相处方面，很多铲屎官并没有经历过猫主子的发情期，乱撒尿、嚎叫、乱蹭，想要往外跑这些情况出现在自己家猫主子上，其实是很困扰的事情。从以上三个方面来说，在适当的时候给自己的猫主子绝育，才是最负责任的做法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到评论区里讨论交流哦。